各位学会了没？当我刷到这个评论，突然想到那次超级配合的。掌声有请我们的一博出场，好不好？来，一博闪亮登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。OK， 你自己演的这个角色的话，会觉得你跟你自己本人很像吗？大男子主义，哦，会大男子主义哦，哦，会大男子主义哦。问大家几个字，说几个字。说是三个字吗？三个字吗？说是三个字吗？三个字吗？哎，我看最后一次。好，最后一次给你。哇，没有关系啊，我没有关系啊，我 OK， 可以带上去为我们的粉丝展示一下吗？不可以。为什么呢？哎呀，好萌啊！哎，就是展示你微博上面没有发过的好不好？你看，其实没多厉害，这个我的屁股厉害了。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入了这个坑呢？是通过尹正哥哥，尹正哥哥把我带入这个，哦，连线超时。好，我们可以连线超时。哎，就是你的港台腔怎么出来了？我不知道。回顾一下双胞胎姐妹的语气词。是妹妹啊，还是姐姐？是姐姐啊。好的。今天有封信哦，哎，虽然你不一定会看了。真的吗？拉钩哦，姐姐，人家未来的哦。